同学们大家好，上节课我们讲解了 TypeScript 里面 namespace 命名空间这块的内容，这节课我们来讲 TypeScript imports 这样的语法。我们打开上节课的代码一起来看啊。其实上节课的代码我们仔细看 namespace 会发现 namespace 这种模块或者命名空间的方式去做代码的组织会有这样的一个明显的问题。我去引入 components 这样的一个文件，这里面呢我用到了大写的 C 开头的 components 这个变量，但是我们能不能看到这个 components 是从哪里来的呀？实际上我们要去再去找 components.ts， 发现这里面 namespace components 我才能够知道 page.ts 里面它的 components 是从哪里来的。所以你会发现啊，这个文件里这个 components 从哪来，你必须打开其他的文件才能追溯到。所以如果我们引入很多的文件，你去找这种变量的时候其实是比较麻烦的或者不够直观的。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就换一种语法。我们说啊，在这种前端代码里面或者在现在的这种后端 Node 代码里面，一般来说我们都会用 ES6 这样的模块引入的语法去写我们的代码，或者呢在 Node 里面我们还会使用 CommonJS 这样的语法规范，通过 require module exports 这样的东西做模块化的代码管理。那么在这里面我主要给大家讲讲通过这种 ES6 的 imports 然后和 exports 的语法，我们如何在 TypeScript 里面做代码的模块化组织。我们首先把这个代码清理一下， page 这块呢我就把它干掉，然后 export 这块我也给它干掉。OK,reference 我就不要了。然后我到 components.ts 里面， interface, namespace 我都不要。然后留一个这块的 demo。我说画一下。OK。然后呢在这里面我写了一个 ES6 里面导出模块的这样的一段代码。我分别把 header, content, footer 都导出出来了，然后保存一下，在 page.ts 里面我就可以这么去写，和 ES6 的语法基本一致， import from 当前目录下的 components.ts 文件，对吧？你去引入 header 啊，你看它会有自动语法提示 content footer。 OK， 你在这儿header, content, footer 保存一下。然后呢我们通过 tsc 对代码做一次编译，我们来看这种语法编译出的代码是什么样子的。在 dist 目录下我打开 page.js， 大家可以发现啊，这块打包出的代码就把我的 page 和 components 融合到一起，变成一个 AMD 规范的模块化的代码了，是不是其实挺好用的呀？但是这段代码能在浏览器上直接跑吗？肯定是跑不了的，因为 AMD 这种规范的代码啊，你浏览器上必须有这种解析的工具才能帮我们识别 define 这样的语法，现在直接去跑肯定跑不起来。我们可以试一下，我们这样叫做 reviewing finder， 然后我们打开它。 OK，在浏览器上刷新，点开控制它，它会说 define is not defined， home is not defined。 我们先看 define is not defined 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是因为我们现在这段代码 page.js 里面有这种 AMD 的代码了。为什么打包生成的文件会变成 AMD 这种模块的组织结构呢？是因为我在 ts.config ts.config.json 里面去配置了一个 module AMD，所以打包生成的代码是 AMD 的代码。那么我们就看啊，刚才也说报这个 define is not defined 是因为 AMD 这种语法呢浏览器是不支持的，如果想让它支持我们可以借助 requireJS 去对这个代码进行兼容。所以我们可以打开我给大家找的一个 CDN 的地址啊，大家仔细来看 cloudflare.com 下的一个 requireJS 的一个 CDN 地址。关于 requireJS 大家可以到 GitHub 上去搜索它相关的内容。
那我们直接来用，复制一下，然后我到我的 HTML 上，在 page 的上面写一个 script 的标签，去引入 require.js 这个文件。引入这个文件之后，它会帮助我们去识别刚才我们说的这种 define 这样的语法，所以你引入它再去打开 index.html 应该问题不大。我们过来看一下，把这个就关掉了，刷新。哎，它会说 home is not defined。 那我们看为什么，你说在这里我们有一个 home.page， 但是现在我们看有 home 这个变量吗？打开 page.js 里面压根就没有，实际上我只是定义了两个模块，一个叫做 page， 一个叫做 components。 那我现在要用 page， 在 AMD 语法中其实我们现在代码是有问题的，在 page 这个模块里面定义了 page 这个变量，但没有把它导出出来，所以我可以这么做啊，我可以在 page.ts 里面去 export 一下这个东西，保存，或者 export default 吧，把它导出一下，然后在这里 tsc 我再编译一下。大家看 page.js 啊，这个时候它会多出一个 export.default 等于 page， 也就是说这个模块会有一个导出的这样的 default 这样的一个东西，它等于 page 这个类。那么我们在我的 index.html 引入了 require.js 代码，同时引入了我这个 page.js 之后，我这块就不应该这么写了。我应该怎么写呢？我们来看啊，我这里就应该写 require.js 的语法。 require 谁呢？这里写一个你要依赖的这种我们叫做模块啊。我们引入的那个模块是哪一个呢？我们打开 page.js 来看，这个模块的名字叫做 page， 所以在这块我要去引入这个 page， 那后面会跟一个回调，这里我写一下，在这块你就能拿到这个 page 导出的东西，叫做 page。 好， page 是什么呢？我们再打开 page.js 来看，实际上它导出的东西是一个对象，然后这个对象里面你又往它加了一个 default 这样的一个东西，它的具体内容等于 page 这个类。那么在这块你可以这么写就行了， new page 点 page 点 default 啊，这个 page 指的是你导出的这个 export 对象，这个对象上有一个 default， 所以在这块你直接调 page 点 default 就可以了。那我们这样保存一下，再回到页面上刷新，哎， this is header, content, footer 也都出来了。那大家可以看啊，我可以用 imports 这种语句来写我的代码，是不是也是没有问题的呀？但是你会看到我们现在写这个代码编译过后还要去引乱七八糟的这种 require.js 这样的库，其实挺麻烦的，对不对？实际上在用 TypeScript 做这种前端代码编写的时候，一般我们的项目里面会去引用Webpack 帮助我们进一步的做一些代码的编译，也就是说使用 Webpack 配合 TypeScript 呢，我们就没有必要去写引入 require.js 啊这样的一些步骤了，它可以做得更完善。那后面在具体的项目中我们也会看一下如何把 Webpack 和 TypeScript 结合起来，我们一起来用。那这节课呢其实就给大家讲了在 TypeScript 里面我们如何通过 import 的语句来去对模块进行拆分和组合，那大家呢理解了这种语法就可以了。实际上还有一些其他的语法，比如说啊，如果写 Node.js 的时候，其实大家应该知道我这也允许你写这个 module.export 这样的语法。那大家呢如果感兴趣的或者你的项目里面用到这种语法的话，大家可以自己查阅一下其他的模块的引入导出这样语法的一些兼容适配。那我觉得大家呢通过查阅文档完全就可以解决其他类型的模块引入方式对应在 TS 里的用法了。这里我给大家讲一个 ES6 的用法就差不多了。那这节课就讲这么多，大家加油。